咸酥鸡下油锅炸，再放入调味盆，人见人爱的国民小吃，难得国庆连假可以不用忌口大吃，但魔鬼藏细节。大把深绿色九层塔一起丢下油锅，炸出诱人香气，但炸出香气的同时，却也吸饱满满油脂，堪称咸酥鸡配料魔王。九层塔本身的话，可能100公克大概是28大卡左右，可是如果今天它油炸之后，可能热量就会至少要翻倍，所以100公克能变成50-60大卡，热量就比较高。那像这种叶菜类比较容易吸油的，就是尽量不要拿去油炸。营养师提醒，像四季豆、花椰菜、高丽菜也都要当心，因为容易吸附油脂和调味料，点炸蔬菜类都可能比点肉类热量更高。曝光炸物热量排行前三名，包含鸡排、炸臭豆腐、薯条都超过500大卡，连不起眼的甜不辣一份都比一只炸鸡腿高出快100大卡。纯淀粉类的东西，其实油炸过后吸油量就会很惊人。把握说有果粉炸的东西，热量一定高，而且果粉的面积越大，热量就会越高。所以只要吃的时候，其实把粉外皮去掉的话，里面的肉本身的话，其实热量是还 OK 的。国庆连假宵夜吃炸物，疗愈身心，但别吃太过瘾，避免爆卡，让肥胖找上你。三立新闻林家荣、蔡君琪台北报道。